OK， 那现在我的人就是在这个澳洲悉尼的郊外，我们是来测试这个刚刚发布的 Continental MC 系。原厂表示呢，这一款轮胎它的直接竞争对手就是这个 Michelin 的 PS5。然后除此之外呢，某一些尺寸的这个轮胎呢，在马来西亚已经买得到了。那么这款的轮胎表现怎样呢？那么今天我们就会进行一个测试，包括了干地，然后包括了湿地，还有其他的测试啦。那么对于这个性能轮胎有要求的朋友呢，这一期的影片大家就不要错过啦。OK 啦，现在看大家看到这个就是这个 MC7 的轮胎。那么昨天呢，在这个发布会的时候，他们有表示呢，他们在这一边，这一个部分跟这个部分其实是有进行加强的，这个部分会是比较硬一些，所以它在 corner 的时候呢，它可以给到一个更好的循迹性。所以这一次 MC7 的操控表现主要提升就是因为这一个 design， 他们叫做这一个cornering macro block。然后除此之外，你可以看到这边这个细节哦，这些东西其实就是他们在湿地的表现可以那么好的原因，因为这些小格的关系，所以还有这个 lining， 就是这个闪电形状的这个图腾呢，可以让它排水更快，然后也可以消除掉那个就是轮胎滚到积水的时候的那个噪音。所以这个轮胎呢，它不只是在干地的时候安静，就算是湿地的时候呢，你的轮子经过那个积水呢，它也会很安静，而且呢，它的抓地力也会很快恢复，就是因为有这样子的底材可以把水排掉。所以这一次他们这个 MC7 呢，在这个部分呢，其实是还是蛮用心一下的啦。OK， 现在在我身边这一位呢，就是这个 Continental MC7 的工程师，他是马来西亚人，然后他是 base 在德国的。我们让来为我们解释一下这个 MC7 对比 MC6 的进步了多少？对 MC7， 我们最主要提升了这个干地操控性能，还有我们的这个湿地制动，还有我们也是把这个静音提升了另外一个层次。对，从这个干地这个操控性能，我们把这个 track pattern 提升了一手，在那个 outer block 我们把这个 macro block 放去这个 outer shoulder 来提升这个整个体验，对。然后这个湿地制动的话，我们有这些很多。你再看到它的 track pattern 有很多改变，就是说有好像那些 aqua sipes， 比方说 noise breaker， 它都能够把提升这个排水更有效的把水排出去。就是讲在 raining day， 就是地上湿的时候，那个轮胎的抓地，它的 traction 会更高。对对。然后当然我们也是有提升了，我们有改良了我们的这个track compound， 所以它的这个抓地力还有它的这个response times 会比 MC6 更快更强。对。Okay。所以你会觉得这个轮胎适合马来西亚的用户用吗？对，一定是肯定的，因为我们这个湿地制动比 MC6 来得更好。所以因为我们在马来西亚，毕竟我们有很多时候都是下雨天下大雨，所以这个湿地制动是很重要的一环。对。OK， 好，那么最后来自我介绍一下，告诉我们的观众你叫什么名字？嗨，我叫文荣，文勇。所以我现在是在马牌的这个总部 Hanover 那边做工。对。OK。谢谢谢谢谢谢。OK， 现在我们主要的这个测试环节呢，就是在这个湿地的时候它的操控表现，也就是讲轮胎的抓地力啦。因为如果是讲橡胶接触到水的时候，它的这个抓地力可能降低，这个时候呢很重要的就是这个轮胎的这个排水效果。所以现在这个测试主要的就是来进行看它这个在湿地的时候它的这个 handling 表现。 OK， 接下来我们就会测试来跟你分享一下它的感受。OK， 那么我们现在就开着这个 MC7 的对手来测试一下这个实地的刹车表现。我不知道它是什么轮胎啊，不要问我。OK， 那么现在我们就在这个起跑点上面等一等。我们开的这个是 330i， 所以对于这种性能比较强的车子来讲，这个 performance 轮胎其实还是比较重要，尤其是像这个亚洲，就是讲东南亚时常下雨，路上会很湿滑。所以这个轮胎的这个制动表现其实还是更重要的。不错的。OK， 我成绩是 22.97 米。所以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这个 MC7 的这个湿地刹车表现会比它的这个 competitor 好多少。OK， 我们试完了这个 MC7 的这个对手之后，我们就来试一试这一个 MC7 啊，就是同样的还是这个湿地刹车的表现。Three, two, one, go. Who's the rider? Okay,
Mikey。如果是这个 MC 七在湿地刹车的话，一样的速度下是21.32米，短了差不多距离差不多是1米左右。我这个成绩真的是好很多。黑车21.32，黑车21.32。哎，刚刚我的这一个 competitor 的成绩是22.9多，现在是21.32，哇，这个真的是。少了一米多，对，少了一米就 do or die。对，这个一米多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距离，如果一刹车那样。Yeah, especially to the emergency。对，哦，所以这个 MC7 的刹车是真的，湿地刹车真的是不错。OK， 这个是其他人测试的成绩，这个是 MC7， 这一个就是他的 competitor。你可以看到所有的成绩，这个 MC7 呢，它的刹车距离都是短于他的 competitor。然后37号是我。我的这个 MC7 的成绩是21.32，然后我的这个 competitor 的对手是22.97，少了一米多，所以这个距离真的是很远一下啦。OK， 现在我们就来测试一下这个湿地的操控表现，也是讲它的循迹性跟排水性啊。好，全油门，松开，转。它确实真的是抓得到那一个感觉，但是这个轮胎的抓地真的是好。OK， 接下来就是试这一个 competitor 的轮胎。好，到前面去。OK， 现在我们是这个 competitor 的轮胎，接下来就是 footroller， right？ Together, keep going. Lift off and turn in, turn off. OK。看到吗？这一个 competitor 的轮胎，就是我不要讲什么 brand 啊，就是它的在湿地的抓地力基本上是没有的，这辆车基本上处在这个失控的状态。OK 啦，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要活动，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就是这个 MC7 呢，它的整体表现其实都非常非常的强。那么呢，原厂也表示呢，未来在马来西亚发布的时候呢，他们会在这个沈邦赛道举办一个试驾活动。那么到时呢，我们就可以体验一下这个轮胎在马来西亚的表现怎样。不过收发整体而言呢，我觉得它实力表现真的是一级棒。目前马来西亚呢已经有部分的 size 可以买到了，如果大家对这个 MC7 有兴趣的话，可以去这个轮胎店问一问啦。那好啦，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影片的内容啊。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一下啦。我们下一次的节目再见，拜拜。